这鱼岁数绝对比我大，那牙都快掉光了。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小怪啊。有没有人发现我这个缸里边的白金小猛鱼没了呢？哈，让送人了，在这缸里被打的实在太惨了，我看不下去了。但是就这样也磨灭不了我对白金猛鱼的热爱，所以我又搞了个大的。这只的个头都能把之前那个小的给吃了，而且除此之外还有另外一条恐龙鱼。这条恐龙鱼将会是我这个缸里面作用最大的一条鱼，具体作用最后讲哈。为了保险起见，我还是先把这个幽灵火箭和黄金猫先喂饱吧，然后同时给那个白猛和那个恐龙鱼给它过温过水哈。幽灵火箭还好说，但是这个黄金猫，实不相瞒，它现在一天造我1斤半的泥鳅。过温过水完成，白猛入缸。之前那个小白猛被打成那样，主要是因为太小了，幽灵火箭把它当吃的了。你再瞅瞅这个，体长将近50厘米，这种情况下就绝对不会被当成食物。我之所以对白金猛鱼这么痴迷，是因为我特别喜欢它那一嘴锋利的牙齿。就这口牙，我跟你讲，在所有的鱼类里面，它是最吓人的。但是我刚才突然之间发现，我这条鱼好像岁数比我大。它怎么牙都快掉光了呢？你们说有没有可能这玩意儿它是因为年龄小所以在换牙呢？算了，先不管它那个牙了，先把恐龙鱼入缸。为什么说它将是未来这个缸里作用最大的一条鱼？因为恐龙鱼后背上凸起的那些鱼鳍，每一个里头都有一根刺儿，而且它的鳞片比较坚固，行动缓慢，身体又特别结实，所以说它是一个能有效转移那2条大鱼对于白金猛鱼注意力，而且咬了还咂嘴还抗揍的鱼肉沙袋。